有一位小客户说，他家的电脑打开过后，主机灯亮在运转，但是显示器黑屏没有画面。我们去看一下是什么原因。旧的线嘛，给换到新的线上面去了。然后它显示屏不亮。对，它不亮。然后我又，这台新电脑我又搞了一个智能线，因为是本来我宿舍那边有一个这个线是插着的，我给它插上去，然后发现还是不亮。对的。原来这是你旧的主机。对，旧的。现在拿个新的主机。新的。然后原来是好的。我妈说她那天开的时候，就旧的开的时候显示屏也没亮，就亮了一个这个灯。也不知道为什么不亮。但是我前面摁了，它后面有模拟了几个字，就是东西是有的，就是黑色的，也就5信号。看这个线啊，那你这个线插错了，这是高清线，高清线应该插到这个位置，这个显卡上面。我们来试一下啊，看插的你对不对，行不行？看看有没有反应，好像还在闪。对，它还是闪。还不行，那你关机重新开。好，关吧。重新开了一下，再来看一下啊。你们这还有录像的？对。之前吃过亏，对吧？好像这个键盘灯亮了啊。键盘一直是亮的。那说明这个主机应该没问题。主机是好的，要么就是显卡问题。是。我看一下这个后面啊，这个微接线是插在这里的。我那个学校的电脑还有一个是，这个线也是插着的，但是这上面没有插的这个孔，那个是这个是音频，对，声音的。这个显示器不带这个声音，所以说插不上去的。没地方插。对，所以我就没插。把这个拔掉，微接的拔掉。好像亮了一下啊，可以了吧？现在就好了，卸掉了就好了，看到没有？但是它这个是干什么的呢？这个这个就是说是主板上面的一个信号输出。画面输出，但是我看它前面就是插在这个上面的呀。对啊，原来插这个上面的呀。对，原来应该插这儿的，这里有个显卡。对，是插这边的。对，插这里的。然后插这上面，这个也是一个显卡的一个输出画面。有独立显卡的插独立显卡，没有独立显卡的就可以插上面。但是我前面它这后面没有拔，之前也是亮的，这次对，拔了就可以了，对吧？拔了就可以了，因为这两个同时输出可能有点干扰。就是只要搞一个就好了，只要搞一个就可以了呀。你现在用的这个高清线就可以了。这个线是连在哪里？这个线你原来就连着这个电脑的呀，你顺便插了2根线，其实上插1根就可以了。这是2根对吧？对，我以为它是1根。是2根。那我到时候这个拔掉以后，这个拔掉现在就可以拔掉了，这个不用了。不用了。这个不用了，这个微接的画面没有这个下面这个高清的清晰，知道吧？这是老式的接口的，这就不用了。只要这根就可以了。那到时候我插这一台，就是这个插到这里来。对，这个插到这里来。那这个还要插电脑上吗？这个用黑的插这个也可以，这里也有一个高清插口，HDMI 的。这个我带学校去插。这个也可以的。那你带学校去，那你用这个就可以了呀，直接插到这儿就可以了。插这儿啊。那这里的要插吗？要插的，也都直接插上去。就要插上去。好吧。谢谢。那这个就是，接口插错了啊，也没有坏，显示器也是好的，因为之前就是能用的嘛。行，好，就这样。多少钱？20块钱。行。